最近降温了，你出门穿厚一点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我穿短裤都嫌热。你怎么了，婉婉？要变天了，秋裤，秋裤，我的秋裤在哪里？想了一会儿睡觉吧，明天还要出门晨练呢。没事，我马上就通关了。吓死我了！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太晚了，我要睡觉了，先。然然，慢点吃，小心噎着。哦，好。怎么天天不多喝点水啊，然然？说拉姐这么久了，怎么一点变化没有啊？哎，当队长天天操心。哎，拉姐。